皇夫陆续在上，你我亲事原本就有名无实，但守节期满，希望你能成全我跟陆。谢景熙，你个不守妇道的娼妇，有什么资格跪在尔娃灵前？给我退过来！婆母，您这是干什么？堂堂礼部侍郎府家的千金，竟是个勾栏瓦舍做派的狐妹子，血儿尸骨未寒，你便与人珠胎暗结，怀下野种。就算你的丫鬟春夏打死不认，但这偌大的国公府，有什么是我不知道的？你把春夏给怎么了？抬上来！春夏，婆母，儿媳罪不可恕，只求让我生下孩子，自回去城外的安堂里，宣放为民。你以为就这么了了吗？造梦！秋霜，把这碎骨子给这娼妇灌下去，一滴都不许洒了！等一下，这孩子不是野种，是我们陆家的骨血。给我摁住了！孩儿，娘亲对不起你，还没带你来这世上看一看。陆生啊，大伯哥，我们这样于理不合。什么于理不合？你本就该是我的女人。等我出征回来，我定会向皇上请旨赐婚。届时，我看谁还敢说些什么。等我回来，我要你名正言顺的做我的夫人。不要！你真以为我不知你肚里的孽根祸胎是陆胜的吗？你要是这样对我，等陆胜回来，你又怎么向陆胜交代？我就是要让陆胜也尝尝这丧子之痛，让你跟你肚子里的孩子不要一起下地狱，因为我须儿在天之灵。你以为陆胜真的这么在意你吗？等他出征归来，再获新宫，将与华阴长公主成亲，你又算个什么东西？一不错，不错，陆胜，你负我！小姐，你没事吧？陈夏，他不是被婆母给杀了吗？小姐，你可是哪里不舒服？春夏，今天这是什么日子啊？小姐，今天可是你大喜之日，你难道连这个都不记得了吗？啊？我只是重生回到了大婚那日，那我与陆生不重活一次，我一定不能重蹈覆辙。春夏，姑爷来了吗？姑爷还未到，要不奴婢出去瞧瞧？别，这国公府对我来说就是龙潭虎穴，我必须要想办法尽快脱身。来，二公子今日高兴，多饮了几杯，劳烦二少夫人好生照料，小的先行告退。小姐，奴婢也先出去了，您跟姑爷好好相处。夫人交代你吧。我要和离。夫人这是何意？我知道我的身子不硬朗，不是夫人的良配。可是不关二公子的事，是我对二公子无意，想早些把这些话与二公子说开。那你为何要嫁进来呢？国公府有意与谢家结亲，我区谢家，又怎能拒绝得了呢？这桩婚事确实是我母亲强求来的。二公子是好人，但锦心不愿意一生被囚禁在这国公府内，还请二公子体谅。所以你要跟我和离？是，即便二公子休了民女，也请二公子成全。不，我绝不答应。锦心，你既嫁给了我，就是我的人了。
这辈子只能是我。二公子，我无异于你，又何苦跟我做一对怨偶？我不管。我方才赢了那么多鹿皮球，可此时怎么还是不行？既然你不情愿，那我也不会强迫你和我圆房，我会等到你心甘情愿的那天。我身子骨不爽利，明日的早茶就算了。你们是什么人？想要干什么？这是国公府二公子的房间，不是你们能随意擅闯的。小莫，救命啊！大伯哥这么晚来，所谓何事？住手！拿下！锦溪，我回来了。锦溪，锦溪，你睁开眼睛好不好？不要丢下我，锦溪。啊！大伯哥，你怎么会认得我？糟了，我忘了前世这个时候我还没有见过陆氏。在未出嫁之前，我就听过大伯哥的威名。能披坚执锐，在府中内院来去自如的，必定是大伯哥了。你倒是很聪明。世子爷，方才二公子莫名其妙拂袖而去，连句话都没有，府中下人都看在眼里。这往后让我家小姐如何做人？我二弟身体不适，想必自有苦衷，还请弟妹多担待。起来吧，更深露重，先服侍你家小姐回去休息。今夜之事，国公府上下不会有多言半句，若有人乱嚼舌根，自会严惩不贷。多谢世子爷为我家小姐做主。小姐，春夏先伺候您歇息。我们上一世犯下错，也受了应有的惩罚。陆氏，这一世我不会再跟你有任何瓜葛。只要他们没有圆房，那一切还有转圜的余地。小姐，我怎么觉得陆家这位世子爷看起来怪怪的？往后提防着点儿，尽量别去招惹他。世子爷看着可怕，却一表人才，英武不凡，为人刚正，处事也公道，总比那二公子强。春夏，你胡说什么？奴婢就是替您不值，即便镇国府位高权重，也不能这么作贱人吧？好了，我知道你一心向着我，如今木已成舟，日子总要过下去。奴婢说句不好听的，这二公子瞧着就不像个有福之人，这镇国公府分明就是有意隐瞒二公子的病情，诓骗了老爷和夫人。说是二公子有个万一，那也是我的命。小姐难不成要守他一辈子？就是守一辈子活寡，也比受人蛊惑丢了命强。小姐，您可别犯糊涂啊！你放心吧，你家小姐心里自有盘算。你出屋看看，二公子他去哪儿了？二公子，请用茶。小姐，奴婢打听到了，二公子去了书房，只是什么？只是他身边有个叫云香的丫头一直在书房伺候着，那小蹄子怕是个不安分的。若这云香当真不安分，倒或许也能为我所用。这里没什么事了，你先下去吧。二公子，让奴婢留在这儿伺候您看书吧。说了不用，下去。二公子，新婚之夜，少夫人怎么舍得让您一个人在书房看书啊？滚出去！奴婢看了都心疼。景香，是你吗？景香？是我是锦溪呀。景香，我终于得到你了，景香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二公子，贱婢！
你对我做了什么？二公子，奴婢什么都没做。昨晚是二公子拉着奴婢不让奴婢走，还管奴婢叫锦心。就你，也没跟锦心相比。今日之事，你最好烂在肚子里，若让锦心知道，扒了你的皮。说吧，你往我茶杯里放了什么？奴婢一心仰慕二公子，所以才斗胆用了催情药。看来是需要下点猛药了。你先出去吧，我想与夫人单独用餐。是。二公子，这是……昨天新婚之夜，为夫不该让夫人独守空房。这杯酒呢，当是给夫人赔罪了，还请夫人不要介怀。二公子不必如此，锦心并未放在心上。我也没有别的意思，你我一日不曾和离，一日便是夫妻。你连装装样子都不肯吗？二公子的意思是，愿意与我和离？既然你对我无意，我也没必要再去强迫了。只是如果要和离的话，还要等到合适的时机。好，二公子的大恩大德，锦心一定铭记在心。锦心，你如此着急与我和离，那就别怪我了。那这段时间，你我便以兄妹相称，你看如何？如此甚好。好热！这东西见效果然快啊！你对我做了什么？锦心，难受的话，为夫帮你消解消解啊。二公子，枉我将你视为君子，竟然如此算计我！我可没有说过我是什么君子，我只想和你成为真正的夫妻。你连个机会都不肯给我吗？我该说的都说过了，你为什么还要这样对我？锦心，你知道吗？我已经仰慕你许久了。你碰我！是不是就算我付出真心，你也不愿意好好跟我过日子？本就是迫不得已，为何你还要强迫我？锦香，是不是只要你成了我的人，你就不会再起别的心思了，对不对？不是，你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别忘了，你可是我明媒正娶的夫人。世子爷，我家二公子。让开！二弟，你这是在做什么？说是身体不适需要静养，实则是在白日宣淫。小姐，您这是怎么了？怎么回事？烦请大伯哥先请大夫给二公子瞧瞧吧。詹宏元，进来。参见陆将军。有劳翟老，好好给我二弟诊治诊治。好说好说。来，来。弟妹可还好？多谢大伯哥关心，我没事。二公子这身体虚弱，喝点补酒也没什么坏处。只是这烈性春药怎能入口？你是不要性命啊！你说这酒里掺了烈性春药？你别在这信口雌黄，放开我！老夫说话直来直去，如有冒犯，还请谅解。只是二公子身体虚弱，可不能再折腾了。我身体什么样我自己清楚，用不着你多嘴。二弟，翟老是我军中最有声望的大夫，身为国公府的嫡次子，性命攸关之事，岂能儿戏？我再问你一次，你到底吃没吃那虎狼之药？我没有。二公子的身体已经是强弩之末，若强行抬头，只能让自己的身体亏空得更快。老夫现在给你施针加以控制，免得二公子欲火焚身，酿下祸事啊！大哥，
你竟然是故意带人前来，在我心腹面前羞辱我的吗？二弟此言诛心，我今本是为二弟身体而来，谁曾想二弟竟做出如此荒唐的事。翟老，你去给我二弟配点药，好好去去他的火气，免得让他因欲望丢了性命。是。带着你家小姐跟我走。锦溪别走。二公子今日之举，实非君子所为，锦溪实在不知该如何面对二公子，还请二公子见谅。锦溪，二公子，二公子，你吐了好多血！二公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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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别吓我！二公子，小姐你还撑得住吗？二公子太荒唐了，也不瞧他那副身子。别说了，得罪了。陆大伯哥，你快点把我放下来。弟妹莫多想，我只是怕时间拖得久了，药性会损害弟妹的身体。我好难受，我好难受，我中了春药，帮帮我，陆生，救我！一会儿就不难受了。小姐，小姐，管好自己的嘴，别害了你家小姐。出去。是。不要，陆氏，不要，陆氏。小姐，别怕，已经没事了。我是不是中了春药？没事了，是世子爷为你解了药性，对内都封了口，不用担心了。是怎么帮我的？小姐不必多虑，应该是用内力驱毒，毕竟1刻钟的时间，想必也做不了什么。你胡说什么？奴婢的意思是，世子爷是君子，他跟君子可扯不上半点关系。对了，二公子呢？他怎么样了？自己作死，不知道要躺多久呢。世子爷做主，把人挪到暖阁去了。走，我们去看看他。还叫他做什么？既然他有愧于我，想必有些事情就好谈了。啊？小姐，你守了二公子一夜，不如今日告病，别去请安了。二少夫人，国公爷和夫人正在找您呢。锦心见过宫殿，见过婆母。让你起来了吗？这就是谢家的教养，一点规矩都。儿媳不知，国公府竟然要让儿媳跪着回话。哼！你给我老实交代，到底我儿究竟怎么了？他的身体明明已经好转了，为何突然卧病不起？是不是你这扫把星害的？婆母明鉴，夫君病倒实属突然，儿媳也没有想到，他竟然会不顾惜身体，私自用那种上不了台面的药。什么药？你给我说清楚了！我儿虽每日服药，但都是强身健体的补药，怎么可能会有问题？难道他们竟还不知道昨日的事？夫人，您怎么不分青红皂白，上来就指责我们家小姐呢？放肆！一个小丫鬟也敢如此多嘴，还当这里是你们小小的礼部侍郎府，由得你们在这里飞扬跋扈？我得赶紧去请世子爷。春夏年纪小不懂事，若是冲撞了婆母，还请婆母见谅。但要是婆母说夫君缠绵病榻是因为儿媳，儿媳是不认的。老爷您看，这一个两个的都敢忤逆我，你们眼里还有没有规矩了？来人，领家法。儿媳自问没有做错什么，不该领受这家法。没做错什么，你嫁进国公府，理应伺候夫君，孝顺公婆。如今说你2句都说不得，这礼部侍郎家就是这么骄俗的女儿吗？回禀宫殿，
新婚之夜是夫君不愿与我同房，昨日又在那酒水里加了上不了台面的药，想与我媾和，却落得个昏迷不醒。儿媳照顾整夜，此时才初见公爹公婆，何来的不孝之说？你这小贱蹄子，胡说八道什么？嘿，长辈训诫，你听着便好，怎容得你在此牙尖嘴利？多请几个大夫给旭儿看看病。是。旭儿可千万不能出事啊！圣贝嘴公爹相处不多，原以为他是个明白人，如今看来竟也蛮不讲理。我得想办法尽早脱身。秋霜，把这个忤逆不孝的东西给我关进大牢里，让他好好知道知道国公府的规矩，看他还敢不敢乱说话。是。谢氏，你这是要干什么？我是怎么嫁进陆家的？公爹和婆母心知肚明。今日儿媳遭受这奇耻大辱，不仅没有半分宽慰，而还要承受家法。国公府，你们欺人太甚！今日不还我一个公道，我就以死明志，绝不担着不顺夫君、忤逆不孝之名。谢锦溪，你好大的胆子啊，敢威胁我们！我倒要看看你是不是真的敢出枪。他怎么来了？府里出了什么了不得的大事？竟把弟妹逼得要寻死的地步。世子爷，救救我们家小姐吧！明明是二公子自己害了自己，夫人和公爷却要对我们家小姐动家法，求您为我们家小姐主持公道。陆生为什么要这样帮我？在天子脚下，也敢随意处置重臣之女，国公府如今是罔顾国法了。你二弟现在是一病不起，你这身为做大哥的，居然向着一个外人。昨日之事不怪弟妹，父亲身为一家之主，应该主持公道，而不是偏听偏信。什么错不在他？就是这小贱蹄子害了我旭儿。无凭无据，陆夫人偏要信口开河。昨日之事，分明是二弟自作自受。怎么可能？绝不可能！旭儿，他自幼饱读诗书，最是陆夫人这是要执意不信了。小旺，把人带进来。进去。参见将军。起来，给国公爷讲讲究竟是怎么一回事。回禀将军，据属下所查，就是这个胆大包天的王八蛋，把一整壶陈年路边酒给了二公子，这才差点酿成大祸。什么？混账东西！谁要你把路边酒给二公子的？公爷明鉴，是二公子特意找小人要的，小人就是一个当差的，万不敢违背主子的意思，求国公爷饶小人一命。这事也不能全赖他。昨日江望怕出事，特地回来向我禀报。我带着军中大夫赶到之后，发现了二弟不仅用了路边酒，还在路边酒中加了花街柳巷才会用的催情药。怎么可能？旭儿怎么会用这种药？是不是你这小骚狐狸勾搭他的？我谢家自是书香门第，婆母为何总是要这般羞辱我？若不是你，还会是谁？陆生，你敢！住手！老爷，多请几个大夫，好好的给旭儿调养身子。这件事情一定要保密，千万不要让外人说三道四。这常言道，妻贤夫祸少，夫君即使有错，也是你这个妻子未尽到规劝之责，你也应该好好反省反省。笑话！所谓子不教父之过，若要反省，应该是你国公爷更该闭门自省。混账！你滚！你们都给我滚！江望，我们走。老爷，你看盛儿，他一点没把你这个父亲放在眼里呀。盛儿再不好，他也是我儿子，你也少在这儿挑拨我们父子之情。哼！你抬起头来，我问你，催情药从何而来？催情药这东西，小人是半点不知情啊。我旭儿天性纯良，
又未经人事，身边连个通房丫鬟都没有。这又是路边酒，又是催情药，怕是被某个不安分的小蹄子勾到坏了。夫人一说，小人倒是想起一件事儿。说，二公子星辉夜一直待在书房。第二日清晨，小人替书房管事去送羹汤，看到一个女子衣衫不整，从二公子的书房出来。好啊，果然是被这小骚狐狸给迷住了。进来。云香见过世子爷。抬起头来。世子爷饶命！放心，我不要你的命，还要送你一个大好前程。云香不明白世子爷的意思。你不需要明白，从今日起，你就待在这儿，自会有人照料你。把这么个有野心的放在二弟房中，秦氏也不知是蠢还是聪明过头了。小姐，方才那个小厮不是擅自给二公子路边酒的那个吗？小心隔墙有耳，夫人未曾发落，怕是另有安排，往后行事得更加小心。也不知道夫人到底在打什么主意。说起来，今日夫人身边的秋霜还来寻过云香，只是云香那小蹄子昨日便告假了。怎么这么巧？看来这云香怕是真有问题。春夏，若云香回来你替我多留意。姐姐，你来了。二公子不要乱动，刚捡回一条命，别再给折腾坏了。少夫人要给我吗？我想。不，你不想，老夫来喂你。翟老这般粗鲁，一会儿弟妹该心疼了。将军，弟妹，我说的对吗？大伯哥说是，便是吧。二弟近来身体可还好？好多了，多谢大哥关心。这些年我与大哥的关系并不怎么样，他怎么突然关心起我来了？今日我来是有一事要与二弟商量，此事与弟妹有关。明日便是弟妹的归宁之日，按理来说该由夫婿陪同，只可惜二弟身体虚弱，恐怕不能成行了。我身体好多了，病来如山倒，怎么能说好就好？明日我便代替二弟护送弟妹归宁。使不得。弟妹，你意下如何？这个陆胜到底想干什么？前世的这个时候，我与他根本没有多少交集，为何这一世全都变了？难道我是国公府的世子，弟弟身体虚弱，我代替二弟护送弟妹归宁，一来彰显国公府的尊重，二来二弟也可以安心养病。可是二弟是不相信大哥的人品。我只是害怕大哥会太过于麻烦。不麻烦，这事就这么说定了。你好好配合翟军医治疗，改日我再来看你。大哥慢走，不便远送。我送送大哥？大哥从不是多管闲事之人，为何独独对锦心如此上心？难道春夏，锦心与大哥近日是否有来往？世子爷日理万机，平日里连个面都见不着，能有什么来往？你这什么态度？怎么跟二公子说话？不吧，出去吧。大伯哥，请自重。你方才带着伤去见二弟，他竟表现得毫不在意。他并非不在意，而是对你的遭遇心知肚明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二弟并非良派。你越界了。跟我出来，就是为了警告我别越界。明日归宁，不劳烦大哥了。你若不在意他人的看法，倒是可以自己回去。时候不早了，我先回去了。明早我来接你。快说，你都看到什么了？他们两个人在花园里单独见面。
他们果真有染。公子，二少夫人倒是没有什么越轨之举。你懂什么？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。就算他们受气，还是会有别人觊觎他的。明日，你去给我盯好他们。是。夫人，奴婢去寻云香，却听闻他这2日告了假，如今并不在府中。告假了？你起来，本夫人有事情吩咐你去办。若是做得好了，今日的事一笔勾销。请夫人吩咐。好。秋霜，去跟云香说，让她晚些时候过来见我，我有事要问她。这倒奇怪了，这都什么时辰了，二妹妹还没到。哎，快看，国公府的马车来了。果真是谢锦溪回来了。锦溪到了。大伯哥，这不妥吧？别让2楼久等。好威武俊俏的夫婿呀！威武俊俏，不是说国公府的2公子病得都起不来了吗？二姐姐，你身为礼部侍郎家的千金，竟如此不知羞耻，归宁之日竟带个野男人回来，我说的不对吗？谁不知道你嫁了个病秧子？此人不是陆续。好了，妹妹，少说几句吧。你二姐姐好面子，千万别戳穿了她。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。陆家2公子再不济，那也是国公府的嫡次子，但也不能随便找个野男人来呀，丢谁的脸呢？谁不知道2公子的新婚之夜，怕是不行，这才让二妹妹寂寞了吧？难怪谢氏门庭全靠2房一脉撑着，原来大房家教如此不堪。你算什么东西，也配来质疑我的家教？说的正是呢，也不看看自己什么身份，也配跟我们说话？大姐姐和3妹妹有所不知，蒙国公府太爱，夫君虽然卧床不起，却特地让大伯哥送锦心归宁，也是彰显国公府对我谢府的抬爱啊。此人是世子爷。大姐姐，他不会就是传闻中那个军神陆胜？国公府世子威名在外，能知小儿夜啼，怎么可能是这个像小白脸的样子呀？我有一远房侄子，就在陆将军军中当差，前阵子刚捎信回来说，得年后才能回京。陆将军此时定在军中，怎么可能出现在这里？谢锦溪，你好大的胆子，怎么能随便找人来这里冒充陆大将军？好啊，二姐，你骗我们！二妹妹不过廉耻也就罢了，怎么还如此虚荣？你们不要太过分了，事关小姐的清誉，你们怎么能胡乱编排？怕是心虚了吧？锦心回来了，怎么还不进府？待在门口做什么？拜见谢大人、谢夫人。二叔，你来的正好。二姐姐行事鲁莽，归宁之日竟带个野男人回来，实在有辱我谢家门楣。二叔二婶，可得好好管教二妹妹才是。放肆！下官参见陆将军。都是一家人，不必这么骄傲。2位姑娘胡乱编排，有损我家二小姐的名誉，还对世子爷不敬，是当众道歉啊！所谓不知者不怪，仅于一时眼拙，还请世子爷见谅。谢氏大房千金的礼，我陆胜受不起。谢大人，今日这大好的日子，就不要让这些人坏了我们的心情。请。小姐，你说世子爷会不会把2公子的事情告诉老爷夫人？应该不会，毕竟家丑不可外扬。哟，二妹妹好雅兴啊！怎么，大姐是来磕头认错的不成？你谢锦溪，你可别太得意了。你那个病秧子夫君，
还能活多久都不好说。依我看啊，你就是个守寡的命。你敢打我？你出言不逊，咒骂我夫君，我打你是轻的。我跟你拼了！小姐，小姐，锦溪，世子爷，我滚！锦溪若有任何差池，我要了你谢家的命！出去，让春下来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在意男女大防？大伯哥，你这是要害死我！放开，你放开我！放开！陆胜，你这是翅膀长硬了，竟敢任凭将我对我不敬！这里可是国公府！秦氏，锦心可是让你害死的。你说什么？这个娼妇明明是自己生了重病暴毙的。我再问你，你可知她腹中的胎儿是我的骨？陆胜，你疯了吗？做出如此背德逆伦之事，还大言不惭，你眼里还有没有王法？陆胜，你要干什么？全部驻扎！陆胜，你怎么敢？啊！你放开我！放开！我先出去，有事叫我。小姐，今日他怎么这么好说话，都有些不像他。星儿，星儿，娘，你怎么来了？你都落水了，当娘的还能坐得住吗？锦玉这丫头，这次也太过分了吧！不过你放心，你父亲已决定写信跟你大伯，把锦兰和锦玉姐妹接回去，也算是给你出气了。我派人熬了姜汤，你去给小姐端来一碗。世子那边也别怠慢了啊！星儿，你跟你大伯哥之间是怎么回事啊？娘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我是问你们俩有没有？母亲大人明鉴，我与大伯哥之间清清白白，从未有过逾越之举。娘知道，让你嫁给国公府二公子是委屈你了，但是现在木已成舟。娘，您放心，女儿知道您的意思，女儿绝不敢做出辱没谢家名号之事。上辈子已经错过一次，我又怎么能一错再错？快起来！你是个好孩子，娘信你。这是娘的提己，也就是几家铺子和庄子的地契，你收好了。我出嫁时，娘已经给了很多陪嫁了。这是娘给你的，你就拿着。只要你在陆家过得好，也不枉娘的一片苦心呐。你好生歇着啊，娘先走了。娘，原谅女儿不孝，等日后与二公子和离，女儿再来跟娘磕头赔罪。咦，世子爷，我有话要对你家小姐说。事无不可对人言，有什么话大伯哥不妨直说。你确定我要当众说出来？春夏，你等我一下。大伯哥要说什么？今日你是为了二弟，才跟你那位堂姐起了争执。我与二公子夫妻一体，我维护他是应该的。夫妻一体，那我算什么？锦心，二弟他不是你的娘胎，你本就应该嫁我，是他。大伯哥自重。自重？你不识水性。今日我若自重，你早就溺死在那池塘里了。这一世我与他还没有过多少交集，他怎么知道我不识水性？难道说
即便是我溺死在水里，也是我的事，与大伯哥无关。你时候不早了，我要回去照顾我夫君了。今日之事，烦请大伯哥烂在肚子里，也省得给你我带来麻烦。解析，你这般避我如蛇蝎，当真是对我最大的惩罚。先盖上被子吧，公子。解析，你来了，来，坐这儿。二公子，谨先伺候你吃药。解析，你今日刚回门，我都没有见到你，你一来就喂我喝这苦栀子水。苦口良药利于病，简溪心里只盼着二公子早些好起来。来，你们两个先退下，我有些提己的话要对夫人说一声。是，二公子。来，二公子。二公子，你这是干什么？解析，你是不是对大哥有意？二公子，你何出此言？你休想瞒我长着眼，我能看得出来大哥对你图谋不轨。二公子这般臆测我，是暗指我行为不轨吗？不是，解析，不是那个意思，我的意思。时候不早了，谨先不打扰二公子休息，请先行告退。解析，你是我的夫人，你这辈子都只能是我的夫人。陆续这般多意请吃药，怕是不能指望他会同意与我合力了。我必须早做打算。啊，这位夫人想看点什么？不知这里的绣娘能否绣出这样的绣品？请夫人容我仔细瞧瞧。哎，我这个二嫂不光生得漂亮，还这么有本事。既然陆续那个病秧子无福消受，那我便笑纳。哟，二嫂偷偷摸摸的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该不会是着急见情郎吧？哎，哪来的登徒子？嫂子，你这丫鬟也太没规矩了，居然连我都不认识。陆燕，你不好好在自己的房间里待着，跑这来干什么？当然是来找嫂嫂你了。就陆续那个病秧子，能成什么事啊？我估计他都没能让嫂嫂尝过做女人的滋味吧。陆燕，你放肆！嫂嫂，这是被我说中心事了？嘿嘿，我看嫂嫂不如跟了我保管让嫂嫂夜夜做新娘。小姐，你快走！死丫头，竟敢坏老子好事儿！春夏，哎，嫂嫂，你别走啊！放开我，陆燕！你在国公府内对我动手动脚，你失心疯了！放过你，到嘴的肉，没有吐出去的道理。今天要是放过你，那岂不是白白浪费了这个机会？嘿嘿，陆燕，此事要是让婆母知道了，你跟你姨娘都没好果子吃。看来今天非得拿下，只要你成为我的人，今天这事儿就不会泄露出去。居然被这个煞星给撞见了！贤王，看好陆叶，等我回来处置。三公子，刀剑无眼，我劝你还是老实点儿。你怎么了？是哪里不舒服吗？还是被这禽兽给伤着了？你这是做什么？大伯哥刚才救了我一命，理应受我一拜。你若真心要谢我，便与我实话实说。你今日私自离府，有什么要紧事，
为什么不让下人安排马车，甚至连个小厮也不带？夫人见谅，小的店里绣娘技艺有限，恐怕要让您失望了。那在这京城里，可能寻到擅长这双面绣的绣娘？小人闻所未闻。那若是有了这样的技艺，能否令这绣坊的生意起死回生？起死回生？哎，贵人的意思是？东家，哎呀，东家您慢点。绣坊就劳烦掌柜多多上心，我承诺的3分利一定会兑现的。您放心，小人绝对不会让您失望的。1个月后是婆母生辰，我作为心腹，理应给婆母准备一份贺礼，好在那一日给她一个惊喜。那弟妹还真是孝顺啊！孝顺婆母，本是应分应当的。大伯哥若没什么事，锦溪便先走了。我那二弟都未必记得他母亲的生辰。锦溪，你嫁进陆家才几日，又是从哪里得知的？别打了，若非你我都姓陆，今日你就该是个死人了。你的命我留着还有用，再有下次。没有下次了，没有下次了，没有下次了。锦心今日去向何处？少夫人今日去了嫁妆铺子，与那掌柜密谈了许久。去嫁妆铺子何必藏着掖着？锦心，重来一世，为何我竟看不懂你了？都是谢锦心这个贱人，要不是他的话，我怎么可能会被陆胜给盯上？你们得帮我想办法，让谢锦心这个小贱人付出代价，最好是直接让他身败名裂，只能顺从于我。想对付个娘们儿，这还不简单？别卖关子了，快说。好，谢锦心，我看这次还有谁能救你？婆母，谢锦心，你给我跪下！婆母，这又是怎么了？好你个小娼妇，还是如此不知礼数！之前害得我儿一病不起，现在还像个小骚狐狸一样，四处勾搭。婆母，近日我一直衣不解带地照顾二公子，不知哪里来的流言蜚语，恶意中伤。你个小娼妇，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好，我今日便让你死个明白！来人，将人带上来。奴婢见过夫人。没知，将你知道的，好好跟着小娼妇说一说，我看她还怎么嘴硬。回禀夫人，奴婢先前在后院看见少夫人。不要害怕，只管说出实情。跟一个书生有染。胡说八道，是谁让你污蔑我家小姐的？这里没你说话的份儿！你这小贱蹄子，竟然在国公府与人苟且，你叫我旭儿置于何地？婆母，你怎能因弟子的一面之言就咬定我行为不检？奴婢亲眼所见，少夫人休有抵赖。你好大的胆子！切，无凭无据，你竟敢诬陷主子！死到临头还不肯认？你以为我只有一个人证吗？陆叶，儿子见过母亲，把你知道的都说出来。这事儿说起来都有些难以启齿。前几日，儿子经常看见谢氏带着丫鬟从后门出去，这鬼鬼祟祟的，怕是在做什么见不得光的事儿。儿子存了个心眼，跟上去看，发现谢氏跟一个书生互诉衷肠，还把人领进屋里，一待就是1个时辰。你这娼妇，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所谓捉奸捉双，你既已看见我跟别人有染，三公子为何不直接撞破，将他拿住？二嫂，你就别狡辩了，我还真就拿住了你那奸夫，把人带上来。你们到底是什么人？凭什么张口闭口污蔑我与人通奸？
简直是有辱斯文。你与我二嫂私相授受，坏我国公府名声，好大的胆子！这位公子是什么意思？你二嫂与我有什么关系？锦溪，锦溪，哪来的登徒子，竟然敢直呼我家小姐名讳？锦溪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不是尚未婚配礼部侍郎家的小姐吗？贱妇！如今人正在这儿，你有什么可说的？可怜我儿缠绵病榻，你居然与这重孙书生厮混在一起！国公夫人明鉴，我不知道她是二公子的夫人啊，不知道她是个有妇之妇，是她欺骗了小人啊！你怎么能做出这种事儿？我家小姐从来就没有见过这个书生，是你们合起伙来污蔑我家小姐。谁会无缘无故污蔑他？是他自己不守妇道。事到如今，你有什么好说的？既然你说我与他人有染，那证据呢？我有你的亲笔书信，这能做得了假吗？二嫂，你自己的字迹应该认识吧？我的字迹我自然认得，只是这封书信绝非我亲笔。怎么可能不是？二嫂，你就别抵赖了，不如我们来找人鉴定一下，就能判定这是不是二嫂亲笔所书。何须这么麻烦？让人呈上笔墨纸砚，我可当场自证清白。秋霜，去拿笔墨纸砚过来。是。婆母、三公子，你们看好了，我擅长的是行书，这封是小楷。怎么可能？不可能！你是我院里的丫鬟，我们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，你为何要帮着外人一起诬陷我？说，是谁指使你的？就算不是二嫂的自己，可你那奸夫都已经指认你与他通奸，这还有假？三公子如此急不可耐，上蹿下跳，你是不怕所有人知道今日之事与你有关吗？你别岔开话题啊！母亲，二嫂不知检点，我真替我二哥不值。既然三弟替我不值，那为何出了这样的事情也不通知我到场？旭儿，你怎么出来了？你这病着呢。出了这么大的事，我怎么能不来呢？母亲，景星绝对不可能私通淮南，他不可能做这样的事情。这奸夫都已经指认了，你怎么还维护他？他究竟给你灌了什么迷魂药？母亲，我只是相信景星的人品，绝对不会做出对不起我的事情。谢景星，这是好手段呀，把我旭儿迷得神魂颠倒，竟敢忍受这奇耻大辱。我国公府万万纵容不得这狐媚之风。婆母，今日之事分明有人恶意构陷，你这是在质疑我的判断。婆母处事不公，我为何不能质疑？反了天了！今天非要行个家法，治一治你这傲气。锦溪没错，绝不接受家法。母亲不可。旭儿，娘是为了你好，这谢氏心高气傲，若不好生搓磨，怎能保证他日后对你忠贞不二啊？景星虽然有错，但请母亲看在儿子的面上，从轻发落。景星，还不跪下，领受家法！婆母，你既然认定我与他人通奸，今日不如代夫休妻，也省得夫君绿云罩顶，平白遭受这奇耻大辱。你这是威胁我？你当真以为我不敢让旭儿休妻吗？求婆母赐休书。不，姐姐，是为父的错，今日的事就这么算了好吗？旭儿，你起开！住手！国公夫人又在逞什么？姐姐，快起来！陆夫人治下的国公府可真是乌烟瘴气，主人不像主人，奴才不像奴才，还有没有王法？这谢氏私通外男，证据确凿，我动用家法，有何不妥？证据？一个外人和一个贱婢所言，也称得上证据？这话什么意思？小王，把人带进来。是。
跪下！大哥，你怎么能对我的朋友下手？你的朋友？之前是我的朋友，现在已经闹翻了。姜望前几日还看见你们在酒楼里有说有笑，如今便是已闹翻了。说，你们那日在酒楼里究竟在商量什么？三公子那日专门邀我们相聚，目的就是为了算计二少夫人。三公子还收买了二公子院里的丫鬟，让他做假证。这个书生最擅长模仿他人的笔迹，他也是三公子雇来的。陆大哥，该交代的我们通通都交代了，请您高抬贵手，饶了我们吧！啊！你们两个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我们早就绝交了，为什么要合起伙来污蔑我？三弟，你竟然敢觊觎你嫂子！二哥，是他们污蔑我。你这小畜生，我打死你！你们两个伙同三弟勾陷弟妹的事，认还是不认？大人饶命！小的也是拿钱办事的。世子爷饶命，都是三公子指使我的。大哥，是我鬼迷心窍，是我诬陷二嫂，您就饶了我这次吧。二哥，您最心善，帮弟说句话。陆叶，你诬陷的是二弟妹，理应向她致歉。嫂子，千错万错，都是我的错，我是畜生，您大人有大量，就饶了我这次吧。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，三公子今日所为，实在让人不齿，还请大伯公秉公处理，还我一个清白。谢锦心，我都已经道过歉了，你还要不依不饶，你是要我的命吗？若不是今日大伯公主持公道，我就算死也洗不清这身污名。说的要命，难道不是三公子想要了我的命？仗打陆叶30军棍，禁足半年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不得踏出院子半步。是。至于这两个人，各自送回家中，待我改日登门讨要说法。弟妹对这样的惩罚可还满意？但凭大伯哥做主。二弟意下如何？大哥处置公道。至于这个书生和这个丫鬟，就交由国公夫人处置。这两个下贱东西先拖出去，容后处置。锦心啊，今日委屈你了，大家都散了吧。旭儿，你先回房，为娘有些体己话要跟锦心说。锦心，跟我来房里一趟。是。多谢大伯哥。这是谁的字迹？这是我家小姐的，有什么问题吗？锦心的字迹。哎，世子请留步，我家二公子有话跟您说。慢点，二公子。回避一下吧。是。二弟要跟我说些什么？大哥，明人不说暗话，以我对你的了解，你绝不是多管闲事之人。但你几次三番的维护锦心，若只是因为我母亲处事不公，我是不行的。二弟既知不公，为何要纵容？大哥，兄弟妻不可欺啊！都说二弟是君子，可我见二弟近来行事十分荒唐，连心思也愈发龌龊。不管怎么说，锦心都是我的人，我怎么对他也是我的事，早与母亲商议过。若我遭遇不测，锦心也必将随我而去。陆续，你是疯了！你就当我疯了。所以我告诉你，千万别拿锦心的主意，不然我还不知道我会疯成什么样子。咱娘俩就不必客气了，坐吧。秦氏方才还对我喊打喊杀，现在突然和颜悦色，也不知在盘算什么。锦心啊，
今日真是委屈你了，我也是被陆叶那个混账给蒙蔽了，才险些误会了你。婆母也是为了夫君，所谓关心则乱。你能这么想啊，最好不过了。只是我旭儿的身子骨实在是弱，若非一直为他延请名医，又用珍贵的药材吊着，只怕我旭儿都活不到今日。婆母别说这种丧气话，夫君吉人天相，定会长命百岁。锦心，咱娘俩呀就不拐弯抹角了。我今日叫你过来，就是为了旭儿的事，想请你帮衬一把。既是为了夫君，婆母单说无妨。旭儿这病啊，是从娘胎里带来的病根儿，若想根治，须得寻几味极其珍贵的药材。只是如今这府里开支大，这钱他不凑手啊。原来是为了钱呐！我这婆母可真是持家无道，败家有术。锦心，你明白我的意思吧？陆大哥，真的不干我们的事儿啊，这都是三公子想出来的。他这么做是为了毁了二少夫人的清白，然后让二少夫人被赶出国公府，他好将二少夫人和二少夫人的嫁妆铺子占为己有。嫁妆铺子，我怎么没想到？上一世便以此为由算计我的嫁妆，如今更是早早便打上了主意。婆母的意思，锦心明白。我出嫁时啊，家中适配加了几家铺面，不过只是经营不善，赚少赔多，要凑钱为夫君购置药材，只能勉强凑出个100来两。什么？一共才100来两？老儿媳妇儿，你莫不是怕我贪了你的银子，故意这么说的吧？我怎么会这么想？若是不信，锦心可以差人将账本送来。既是经营不善，若不然将铺子卖了，这倒也是个办法。只不过家中未将铺子的地契交予我，不然我先回家一趟，好歹也能应急。哎，不必啊！看着是个机灵鬼，行事怎么这么愚蠢？这次刚跟成婚不久，回家就打发媳妇儿回去向娘家要钱，这要传出去，我的脸往哪搁呀？行了，我先走了。钱的事啊，我自己想办法。哎，婆母慢走啊。大伯哥这样拉拉扯扯，若然有心之人看见，又生出许多闲言碎语了。锦心，小心二弟。什么？陆续亲口跟我说，若他有个不测，定要你一起下去陪他。大伯哥说笑了，我夫君不是这样的人。你为何信他不信我？他是我夫君，我自然要信他，即便他不可信，我也不该相信你。你是在故意气我，对吗？你在说什么？快点放开我！若不是看到你写的那幅字，我也不敢确定锦心的字迹。你不好好写字，又想干什么？不是喜欢我的字吗？我教你。锦心，原来你也回来了。事到如今，从一开始我的猜测就是对的。大伯哥这么晚来，所谓何事啊？你怎么会认得我？大伯哥，你这是要害死我！1个月后是婆母生辰，我作为心腹，理应给婆母准备一份贺礼。我的二弟都未必记得住他母亲的生辰。锦心，你嫁进陆家才几年，又是从哪里得知？锦心，你也重生了，对吗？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你知道我是什么时候对你起疑的吗？我不想听你说这些，我先走了。你成婚当天被二弟掀起盖头的那一刻。胡说！你那天根本不在家中。锦心，你果然记得当初的一切。我刚才骗了你，
但我确实对你一见倾心。过去20多年，我从未对任何女子动心，直到那天我遇见了你。哎呀，你给我走！我不去。哎，你不去宜春楼，你弟拿什么钱娶媳妇儿啊？娘，我不去当花娘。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哎，你天底下哪有自己的娘要把闺女卖到青楼的？你是谁呀？关你什么事儿啊？你别管我是谁，这姑娘多少钱？我买了。你买了？哼，那最少得出50两。这玉佩少说也得200两，这姑娘归我了，以后跟你们家毫无干系了。将军，这就是礼部侍郎的千金谢锦心。谢锦心不就是咱国公府跟谢家提亲的那个吗？谢就是您未来的夫人。原来是从那时起。你若说完了，锦心便先行离开了。锦心，你听我说，二弟当真不是你的良配，他……够了，谁都有资格跟我说这些，唯独你陆胜没有。至少陆续过去从未上我分毫，而你只不过是个见色起意的混账。重活一世，原来你对我有这么深的怨恨。春夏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奴婢今日偶然间从二公子口中听到了一句话，想着务必得让小姐知道。什么话？二公子说他要有个不测。若我遭遇不测，锦心也必将随我而去。陆续，你是疯了！小姐也要随他而去。陆续亲口跟我说，他若有个不测，定要你一起下去陪他。大伯哥说笑了，我夫君不是这样的人。你为何信他不信我？原来他说的是真的。奴婢听得真的，你若不信，可以去问世子爷。我信你。小姐，我们该怎么办啊？这件事情先当做不知道，我们从长计议。可是二公子那里……陆续，你若不忍，休怪我不义。看来不能由着他把命做没了。锦心，在你眼里，我只是一个见色起意的混账。将军，夜深了，该歇息了。哎，少夫人，这么晚您怎么来了？你来做什么？锦心，不要丢下我！我马上下来陪你。我有话要问你。什么问题不能白日再问？现在又不顾着男女大防了？锦心，你能来我很高兴。有什么想问的？3月之期，你为何失约？不是我想失约，只是当时我身处险境。险些回不来。待我赶到府中，你已被那毒妇杀死。住手！锦心，我明白了，不是你对不起我，是我们2个没有缘分。事到如今，我也没有什么不能释怀的。锦心，这一世我们就不要再重蹈覆辙了，好吗？将军，进。将军，云香跑了。跑了？难道说这段时间云香并非是告假，而是一直被陆续给关押着？
我已经令人在府中各个出入口严加看守，并未见他逃出去。也就是说，还在府内。慢慢找，不要打草惊蛇。我不信人可以长一对翅膀飞出去。是。你拿住云香要做什么？自是为了谋划你我的将来。我方才说过了，我们不要再重蹈覆辙了。重回这一回，我一定要改变这一切。怎么改变？我已嫁给了二公子，这是不争的事实。难道你还想让我与你苟合？在你眼里，我们的关系就如此不堪？不然呢？我们的关系很光彩吗？我以为你至少是心悦我的。我心悦你又如何？你连我跟你的孩子都保不住。陆生，我们这辈子就这样了，好聚好散吧。哦。二夫人深更半夜摸到世子爷院子里去了。这小娼妇，让我发现她不在屋里，看我不拔了她的皮！小姐怎么还不回来？该不会出什么事了吧？夫人，那小厮说的真的。二少夫人深更半夜独自出了房门，这娼妇定是出去勾人了。看我这次不抓她个现行！不行，我现在回去肯定被堵个正着。对了，陆续。小姐，有人来了。奴婢见过夫人，这么晚了，夫人您怎么过来了？谢氏可在屋里？我们少夫人今日身子有些不太舒坦，一早便睡下了。你是吗？刚好，本夫人瞧瞧她去。夫人，谢氏房里的丫鬟个顶个的不知规矩。二公子，二公子，二公子，你怎么了？二公子！夫人，原来您在这儿。二少夫人差小人过来，请您赶紧去瞧瞧二公子。二公子怎么了？二公子他不太好。去暖阁，走。还是小姐聪明。大夫，快救救我相公！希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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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事。大夫，大夫，你救救我希儿，她还活着，你救救她呀！非老夫不救，令郎的身子骨中了马上风，这神仙来了也救不了啊！马上风？谢锦溪，这怎么回事？婆母，我刚才看见云香慌慌张张的从房间里跑了出去。云香，贱人，贱人！我本指望你好好看着我的旭儿，你倒好，不顾她的身子，缠着她做那种事情，我好好的旭儿都被你这贱人勾搭坏了。云香没想害二公子，云香只是一心仰慕二公子，所以才会……我呸！你是个什么东西，也配爬我儿子的床？可怜的旭儿，我的旭儿！原还指望你能活着，却没想到人算不如天算，已经比上一世死的还早。也是个空有野心不长脑子的，如此急于上位和赶着找死有什么分别？云香，你还我儿命了，还我儿命了！你不小心身子。谢锦溪，你就是这么照顾我儿的啊？你就任凭这个贱蹄子害了我儿？老夫早就说过，那虎狼之药不能乱用。夫人连自己的丫鬟都看不好，还怪自己的儿媳妇照顾不周。谢锦溪，你少给我装模作样！谁知你是不是跟这个贱婢串通一气谋害我儿？陆夫人不抓紧操持二弟的后事，又在这逞什么威风？旭儿，我的旭儿，我的旭儿，我的旭儿啊！贱人，要不是你，我的旭儿怎么会踏
道是你给我旭儿下的催情药，我断不会留你当继日。既然你这么喜欢旭儿，那你就陪他去死！夫人饶命！夫人饶命！云香腹中已经有了二公子的孩子。你说什么？恭喜夫人，的确是喜脉，只是月份尚浅，加上受了惊吓，胎坐得不稳，需要好生调理。有劳韩大夫了，下去领赏吧。谢夫人。云香，只要你保住肚子里的孩子，以后你就是陆家的大功臣，想要什么药我都能给你。是啊，云香，你肚子里的孩子不仅是我夫君的骨血，也是你自己的前程。云香谢过夫人，还有少夫人。你既已伺候过旭儿，那便是旭儿的人了。至于这名分，婆母，云香肚子里也是夫君唯一的血脉，身份总不好太低。那我就替旭儿做主，抬你为姨娘，还不快谢过夫人？你既怀着孕，就不要跪来跪去的，现在也是个主子了。夫人的大恩大德，云香没齿难忘。你也是个有心的，只是这旭儿刚走，突然抬你为姨娘，传出去终归不太好听，只能委屈你了。只要你生下肚子里的孩子，我便做主替旭儿纳你。云香都听夫人的。时候不早了，你就在这暖阁住下，等明日我就让人给你收拾出一间院子来。婆母，就让云香与儿媳同住吧。儿媳未能替夫君开枝散叶，心中属实有愧。如今云香肚子里的孩子是夫君唯一的骨血，锦心不能日夜照料，实在是寝食难安。夫君的孩子也是锦心唯一的指望，锦心不能不尽心。你当真是这么想的？婆母，我实话跟你说吧，要不是想着把夫君的孩子抚养长大，我早就想着随夫君去了。旭儿，旭儿，母亲，儿子更是糊涂了。旭儿，你不要说胡话，你没事的。你听我说完，儿子临走前有一心愿想请母亲帮我完成。你说，儿子想让锦心一直陪着儿子。旭儿，锦心是我将就来的，我这一生的执念全在他身上。好，母亲答应你。你能这么想，旭儿泉下有知，会感到欣慰的。时候不早了，你先带云香回去歇息，我会让韩大夫亲自为云香调理身体。一应入口的东西，你让他亲自盯着，万万不可出任何差错。是。哼，旭儿，你别急，等云香生下孩子，她就没用了。二少夫人，老朽已经里里外外都检查过了，没有任何问题，贵人们可以放心了。有劳了。若是没有其他吩咐，老朽就先告退了。二少夫人要干什么？你放心，我是不会伤害你的。我肚子里有二公子的骨肉，你当然不敢。我也没有必要自降身份来对付你。就算你是二少夫人又怎么样？二公子从来没有碰过你。你真以为你肚子里的孩子是免死金牌了？谢锦心，你要干什么？你要是想害我，夫人她不会放过你的。婆母只是看中你肚子里的孩子，而不是你。只要孩子生下的那一天，便是你的死期。你在吓唬我！夫君的死，婆母可都记到你的头上。你猜他会怎么对付你？可是孩子怎么能没有娘？堂堂的国公府金孙会没有乳娘？
再者，只要你一死，这个孩子便会记到我的名下，那他就是名正言顺国公府的嫡子。你猜，婆母她为什么会让你住进我的院子？是信任我？不，是为了让所有人知道这个孩子是我的。毕竟所有的补药可都是送进我的院，你一旦生了孩子，就失去了利用的价值。爱子如命的陆夫人，你猜她会怎么对付你？怎么会走到今天这步？二少夫人，云香不想死，云香也不想失去孩子，求求您救救云香，只要你保我一命，以后我一定为你马首是瞻。我倒是想救你，就不知道你听不听话了。只要您能保我一命，云香以后什么都听您的。从今日起，你们3个负责照看锦溪，如果有任何差池，你们3个也别活了。是。将军，云香呢？回禀将军，云香被少夫人照看起来了，看样子她是想保住云香。那就随她的心愿。将军，边疆又有异动。果真是人算不如天算，上一世便是因此战延误，没能赶回来护住锦溪。锦溪别怕，是我。这么晚来干什么？边疆有起战事，圣上命我出征，今晚大军便要开拔。你来就是为了跟我说这个？锦溪，我这一去，最舍不得的就是你。我已经专门挑选了暗卫来保护你的安危，这一次绝对不会出任何事情。若事态紧急，急需寻求帮助，你就拿着这封信和玉佩，去东市寻松月居的掌柜，他是大皇子的人，可助你一臂之力。陆胜，平安回来。这才1刻钟，你就……你以为我在这里做什么？时候不早了，该走了。锦溪，等我回来。小姐，您看。怎么了？我好像要生了。这里离国公府还有一段距离，现在回去肯定来不及。不知这附近可否有医馆？小姐，这间绣坊的掌柜宅心仁厚，不如我们先借他的地方，把芸娘先安顿下来。夫人交代过，一定要回府上生产。若是有什么闪失，芸姨娘生产在即，若是回去的路上出了什么岔子，谁能担得起这个责？你们2个，一个去找大夫，一个去找稳婆，一定要快，别回去了。我得赶紧回府禀报夫人。二少夫人，要是我过不了这个鬼门关，这个孩子就托付给您了。你就安心生产，别想这么多。为了这一天，我们准备了这么久，你跟孩子一定会没事的。你一定要小心夫人，她心肠歹毒，不仅想要我的命，还想让你去给二公子陪葬。云香人呢？云香人呢？谢氏家人藏哪儿了？春夏，快去看看怎么回事。是，一定会没事的啊！我相信二少夫人。稳婆，拜托你了。你放心，有老婆子独门的催产药和手法，定能让云香快速生产，确保母子平安啊！好，赶紧把人交出来，要不然我拆了你这绣坊！夫人，云香姨娘没事，她……是不是谢锦溪那杜甫将人藏起来了？赶紧让人交出来，要不然我要她好看！婆母怎么来了？谢锦溪，云香人呢？云香突然发作，儿媳也未曾料到，我怕会有什么闪失。什么？快去！万不得让云香肚子里的孩子有任何闪失。请夫人放心，孩子会平安降生的。如果真有个万一啊，
也是那个妇人她命不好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带人上去！这孩子若有差池，我唯你是问。劳烦掌柜替我照顾好婆母，莫怠慢了。是。陆一，说，你们今天为什么来得这么快？还不说？陆一，我说，夫人早早把我们安排在府中，就是怕云香会提前生产。今日也是云香身边的丫鬟通风报信儿，我们才这么快就赶过来。云香生产的这段时间，足够我摸清你所有的底细。怎么跟夫人说？春夏，你心里有数了吧？明白，明白。不愧是主子看上的人。夫人，恭喜夫人，喜得长孙。快让我看看。哎呀，你看这鼻子这眼睛长得跟旭儿小时候啊一模一样。云香怎么样了呀？生完孩子血流不止，已经去了。你说什么？你们两个上去看看。是。夫人，人已经没了。也是个没福气的东西。去，买口后棺葬了吧。好歹呀，也是我孙儿的生母。锦信，这云香如今去了，你看这孩子该怎么办呢？这孩子是我夫君唯一的血脉，如今云香去了，不如婆母将她记在儿媳的名下，这样一来也算是我们二房的嫡子，儿媳也能有个指望。这倒是不错，日后啊，我也算是有指望了。看来留给我的时间不多了。锦心，婆母，春夏，把孩子给我，你先出去吧，我有话要对锦心说。是。锦心啊，这过几日就是孩子的满月宴了，我打算去法光寺为他祈福，你意下如何呀？儿媳也正有此意。你有心了，那咱们后日便出发。是。春夏，怎么了，小姐？还是没有陆生的消息吗？回小姐的话，没有任何消息。他上一封书信是2个多月前送到的，这么久了，怎么能一点消息都没有？上一世战事虽有延误，却因粮草之事而秘密归京。如今一切有了变故，该不会的。以陆生的性格，他一定会有万全的准备。小姐不用忧心，将军吉人自有天相，一定会凯旋归来的。况且陆毅他们已经出动去寻找将军的下落了，想必一定会有好消息的。你刚才也听婆母讲了，后日法光寺必定凶险，你那日一定要牢牢地跟着我。放心吧，小姐，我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的。春夏，这一世我不会让任何人害死你，我一定会保护好你的。小姐，您在说什么？还有多久到法光寺啊？我瞧这路程还远，怕是还得走上1个时辰。走到这儿也该差不多了。婆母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也是时候下去陪我的旭儿了。大姐，有山贼，保护夫人！嘿，今日这一出是特意为我安排的。锦心啊，让你活这么久，你是我最大的仁慈。有山贼，保护好2位夫人。是。如今一切都已尘埃落定，你也是时候下去陪我的旭儿了。不要恋战，赶紧走！小姐，您没事吧？走，快走，走！保护好主子！谢锦心身边竟有暗卫保护，我真是想瞧他了。恕奴婢多嘴，夫人何必如此大费周章？蠢货！他若死在国公府，我如何洗得清这嫌疑？他侍奉旭儿一场，还保留他唯一的血脉。即便是死，我这做婆母的
应该成全他忠贞仁孝的名声。夫人新词，一群蠢货，上！为了伤你，诺你算是费尽心机。我旭儿既舍不得你，我这做母亲的自然要替他不遗余力地完成心愿呀。你这样就不怕礼部侍郎府来追责吗？国公府家眷外出礼佛途中遇上山贼，二少奶奶为护婆母命丧当场，这传出去也是一段佳话呀。礼部侍郎府又怎会追责呢？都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动手！继续！小姐，是世子爷回来了。回来了。这次我终于赶回来了。夫人，剑实在是太多了，我们得赶紧撤。谁都不许撤！谁敢撤退的话，夫人，谢欣，你没事吧？你们这对奸夫淫妇！你可以隐瞒二公子的病情，诓骗我嫁进国公府给你儿子冲喜。陆续死后，你还想让我给他陪葬。陆夫人，你好算计啊！谢锦溪，你这贱妇，不守妇道，害我旭儿蒙羞！你们，陆尚，谢氏恕儿遗孀，你这辈子都别想！陆夫人不贤不慈，恶行昭彰，经此一事，你应该好好想想，怎么保住你这国公夫人的位置。你，陆生，你个孽障啊！公爷，你还不赶紧给我跪下！你敢对你母亲下手，你就不怕天打雷劈吗？我陆生的生母早已亡故，若是天打雷劈，也轮得到我。我不管怎么说，你也得叫他一声嫡母。嫡母，就他也配？国公年内为不修，纵容秦氏作恶，若是被言官知道，你猜皇上会不会姑息？你这孽障，你是在威胁你老子吗？公爷，同为您的骨血，您为何单单对世子爷如此心狠呢？我待他心狠？如果我待他心狠，这国公府世子的位置就不会落到他的头上。他整日养尊处优。公爷，您有所不知，夫人面天辛苦，在您面前还能做做样子，可是背地里却憋着法子折磨世子爷呀。这些年别说养尊处优了，忍饥挨饿那也是常有的事啊。若非世子爷争气，拼了命投军挣的这一身军功，哪里会有今天呢？这不可能！府里的老人都看在眼里，公爷如若不信，叫他们前来询问，一问便知真假。原来这些年夫子不睦，症结竟全在秦氏身上。老爷，你可要为妾身做主呀！我问你，你为何非要杀谢锦心？是不是陆胜的小畜生在你面前挑唆了我？府中的侍卫已经说了，你还不给我说实话吗？我是要杀谢锦心，那都是为了我的旭儿。混账！这谢氏本身就是胜儿的媳妇，是你偏要将她娶进门，给旭儿冲喜。我想着旭儿可怜，任由你胡闹。我没有想到，你却要了她的命。可旭儿就是我的命啊！她唯一的心愿，当娘的怎能不依呀？你不提陆生还好，若不是那小畜生，这谢锦心早就下去陪我的旭儿了。我可怜的旭儿，老天为什么要带她走？要死也该是陆生那个小畜生去死！混账！夫人。张口闭口，畜生孽障！胜儿是嫡长子，是我国公府的继承人。你这继母就是这么当的吗？起先管家说你阳奉阴违，面甜辛苦，我还不相信。如今看来，
你果真是个毒妇！把休书拿来！不，老爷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！妻贤夫祸少，你如此不贤，实在是不配当我国公府的女主人。哼！不！撕吧！这封休书，我会差人送到秦府上。哼！老爷，将军，正房那位缢了，怎么死的？据说是吞金而亡。不愧是薄情寡义的陆国公。将军的意思是？你猜我为何要与他陈情利弊？我的这位父亲最为刻薄寡恩，秦氏所为，他未必不知，不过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罢了。若是触犯了国公府的利益，别说秦氏，就是我这个亲儿子，也不是不能舍弃。国公爷那纸休书，便是催命符。锦心那边，该回家去了吧？哎。怎么？陆毅来信，少夫人去了庄子，去看看。以后不许叫她少夫人，那叫将军。春夏，我头有点晕，过来扶我一把。春夏，怎么还不来？锦心，是我。这么晚了，你来干什么？锦心，我只是想见见你。你先出去。我不看你，你先穿好衣服。泡酒了头晕，别摔倒了。陆生，放开我！现在又不叫我大伯哥了，你再乱动，我可不敢保证自己还能坐怀不乱。陆生，一会儿春夏就进来了。春夏来不了的，有驾望陪着他。你为何会来这庄子上？难道谢家就不能容你？是我自己不愿连累父母，来这庄子上，倒也自在。秦氏自枪前已留下忏悔书，国公府放你归家，你便是自由身，谁还敢说你闲话不成？你说秦氏死了？这个年纪被休弃，寻死也是正常的。他竟这么死了，你知道我有多恨吗？我知道，我都知道。对不起，是我没能保护好你。这一次，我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。陆生，我也不愿再将自己的身家性命全都压在你身边。送到松月居，不要打草惊蛇。是，将军。您和谢小姐吵架了？我倒是希望她和我吵。这样可不行啊！哪有和心上人吵架闹别扭的，你就一走了之的道理？你也不说哄哄。正所谓烈女怕缠郎，你倒是缠她呀！她巴不得我离她远一点，怕我招惹麻烦。您这就不对了啊！谢小姐她可是心软得很呐，只是眼下她不肯迈出这一步。您若是急他所急，解他心结，再略施一点苦肉计，还怕他不回心转意？好，如果这次成了，我立你一大功。属下等着喝将军的喜酒。等等，派人盯着秦府，一定要看到秦氏下葬。是。见过长公主哟，这是哪家的寡妇呀？如此不安分，不好生待在家中，竟还敢抛头露面，也不嫌晦气。你便是陆家那位二公子的遗孀？两事加起来，我与这华影长公主也不过几面之缘，她为何像是对我有敌意？回长公主的话，臣女已然归家，与陆家再无干系。你说没关系就没关系了，谁不知道你谢锦溪嫁给了陆家那个病秧子？
若我没有记错的话，陆家二公子还是程小姐的表兄。都说死者为大，程小姐竟是半点敬畏之心都没有。你算什么东西，也配来教训我？我是不配，那就烦请程小姐莫将脸送上来让人打。百闻不如一见，谢小姐果真是牙尖嘴利，令人生厌。惹长公主生厌是我的不是，臣女这就告退了。等等，本宫让你走了吗？不知殿下还有何吩咐？传闻你这绣坊里的绣娘，一手双面绣冠绝京城。本宫今日得闲，烦请你将你们绣坊里最好的绣品拿出来，供本宫细细挑选。传闻谢小姐精于女工，就请谢小姐来作陪。谢小姐不会不给本宫面子吧？这华营长公主如此难缠，怕是来者不善。长公主开口，臣女不敢不从。本宫瞧着谢小姐荷包上的刺绣甚是精致，就请谢小姐亲手为本宫绣上一块丝帕如何？若只为折辱倒还好，怕就怕没那么简单。能为长公主效力是民女的荣幸。你去打水来，让谢小姐先净手。是。上辈子是我心智不坚又全无城府，这才连累孩子跟我一起丢了命。我不该怪在你头上，但这一世我实在不愿过那种担惊受怕的日子了。你若真心爱我，能不能放过我？将军，你慢点啊！国公爷呢？国公爷上早朝还未归家。秦氏的尸首可是叫他家人领了回去。是。奴婢伺候谢小姐净手。掌柜表情不对，难道水里有问题？怎么，谢小姐还要本宫亲自服侍不成？谢小姐这双纤纤玉手，连本宫看了都喜欢。不光是这双手，脸也生得我见犹怜，难怪能勾得陆家几位郎君为你神魂颠倒。小姐，这就是长公主所谓的净手。臣女都敢问一句，以往这水里掺了什么？谢锦溪，你少在这里妖言惑众。长公主好心让宫女服侍你净手，你竟敢下此狠手！我看你啊，是活得不耐烦了。谢锦溪，好大的胆子！来人，将谢锦溪拿下，本宫要治他的罪。陆某倒想看看，长公主要治他的什么罪？陆胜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若再不来，长公主应该会对我的未婚妻不客气了。你说什么？你说她是你的未婚妻，她可是你弟妹。已经不是了。陆胜，你疯了吗？你父亲不可能同意你娶你二弟的遗孀的。圣上已经赐下府邸，不日我便吩咐单过，国公爷允不允许，与我何干？今日之事，陆某定会调查清楚。便是天皇贵胄，也没有随意搓磨朝臣之妻的道理。今日我未婚妻但凡有任何不妥之处，我陆某定不会善罢甘休。你没用的东西！长公主息怒啊！让你安个人都安不住，在狗叫什么？还不快想想办法，怎么对付谢锦溪这个贱人？对付谢锦溪，3日后的宫宴就是最好的办法。你方才那番话未免也太狂妄了，你就不怕招致祸端？我陆胜2辈子加起来只怕过一件事，就是失去你。今日这麻烦说起来也是你招惹来的，你别以为我看不出来。华营长公主对你有意，那又如何？她是对你没办法，她有的是手段对付我。
所以，只有你一直在我身边，你才是最安全的。你怎么了？你知道当时我为什么能死里逃生吗？出征前你对我说，要我平安回来，你就是我活下去的动力。你真的以为我当时是对你见色起意？若不然呢？当初与礼部侍郎嫡女交换庚帖的人，是我陆胜，是秦氏，趁我朱冲之机从中作梗，是你所加非人。你本就该是我陆胜的妻子。锦心，你与那陆胜到底是什么关系？今日他为何要亲自送你回家？你这是干什么？难道你们俩果真是？夫人，您就别责怪小姐了。小姐嫁进陆家就没过过一天舒坦日子，要不是世子爷护着，怕是早就被那秦氏作践死了。住嘴！这没有你说话的份儿。陆家纵有千般不好，但是你也不能和陆胜搅在一起啊！这要是传出去，母亲您放心，我与陆胜绝无半点逾越之情。来，现在那陆胜势头正盛，有多少千金贵女卯足了劲儿想要嫁给他，那华阴长公主也倾心于他，但是这位主也不是咱们谢家能够开罪得起的。左右已经得罪了，现在后悔也没用。你一个死丫头，平时看你乖巧懂事，实际上你比谁都倔。后日宫宴，宫中给咱家下了帖子，点名要你赴宴，娘心里总觉得不安。恐怕这是一场鸿门宴。不过陆胜有句话说得对，与其被动挨打，不如主动应敌。这么晚你来干什么？明晚宫宴之上，一应吃食，莫要入口。若有人传召，尽量拖延不去。我会托大皇子妃多加照应你，陆毅和姜王也会暗中保护你。那你呢？我要去讨一个公道，还要为你我搏一个未来。陆胜，你和大皇子到底在谋划些什么？小姐，您一杯就倒，当心吃醉了。春夏，我胸口有点闷，陪我出去透透气吧。小姐，你果然聪明。别急，他们一定还有后手。谢小姐，叫本妃好找。娘娘，今晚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今晚你必须寸步不离地跟着我。差人去太后宫中将小殿下接回来。是，奴婢这就去。你是何人？我家娘娘在此歇息，为何你擅闯进来？有人托奴婢将这个东西呈给大皇子妃。将他拿下！说，我盘儿如今人在何处？小皇子很好，但若娘娘执意要多管闲事，那就不好说了。放肆！你这是活得不耐烦了。奴婢只是奉命来传话，娘娘是聪明人，应该明白奴婢的意思吧？看来是冲我来的。既如此，就不连累娘娘。对。这个贱人还以为找了个靠山，我就拿他没辙了。
真是个笑话。本宫费尽心思的将你弄进宫中，可别让本宫失望。长公主放心，我有的是手段摆弄他。本宫听闻这个贱人还是完璧之身，便宜你了。知道该怎么做吗？您就等着看好戏吧。本宫今夜一直伴在母后身边，未曾在别处见过我，明白吗？是。谢小姐戒心重，那杯酒恐怕一滴未沾。不过谢小姐恐怕不知，你身上的熏香与这偏殿的香混合在一起，会有意想不到的效果。怎么了，小姐？你主子为了对付我，倒也是煞费苦心。你主子有没有告诉过你，兔子急了也是会咬人的？陆一，主子有何吩咐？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哼哼，明白。哎，贱人，终于落到我手里了！都怪你这贱人，害得我跛了一条腿。我不好过，你也别想好过。我就说有人在此秽乱宫闱。李嬷嬷，您快去看看，到底是什么人在此苟合？是谁？没气儿了。不对劲，今天晚上一定会发生什么事。陆一，你家将军到底去哪儿了？看，大皇子举事了。谢小姐，大皇子非派老奴来寻谢小姐，赶紧跟我们娘娘一道出宫。等等，小殿下还在太后宫中。娘娘已经接回小殿下了，谢小姐不要担忧了。哼，快去找我娘，报个平安。哼，谢小姐是聪明人，走。逆子，你是铁了心要造反吗？儿臣并无不臣之心啊！可是父皇您在位18年，徭役赋税年年增收，边关战乱四起，您只在宫中贪图享乐，从未管过百姓生死，让儿臣怎能置身事外？混账！你敢以下犯上，对朕出言不逊！为了大计，儿臣不得不以下犯上。来人！孽障，你想干什么？这不是度粮官吗？数月之前送往边关的粮草被这狗东西换成了一粒粒砂石，他竟还未被处死。说，数月之前你运往边关的粮草，为何变成了砂石？罪臣冤枉啊！事关边疆战事，罪臣纵有天大的胆子，也不敢贪墨军需。若非是你，还有谁能把手伸到这上头来？皇上整日贪于享乐，以致国库空虚，边关又战事连连，户部根本拿不出来银子筹备粮草。罪臣一早就知道粮草有问题，便将消息透露给了陆将军。幸亏陆将军有先见之明，一早便在村庄购买了粮食和冬衣，要不然我几十万大军，恐怕还没到达前线，便饿得饿死，冻得冻死了。这粮草竟然早就有问题，正逢战乱之时，宫里宠妃的宫殿却还有余钱分心加盖，荒唐，实在是荒唐。小旺，带下去。放肆！皇上贵为天子，是非对错岂容尔等智慧？天子犯法，应与庶民同罪。来呀，把这些个乱臣贼子全都给我抓起来！给我杀了他们！别乱来，本宫手里有你们妻儿的命。逆子，
你还不缴械投降？朕念在骨肉之情的份上，可以饶你一命。我凭什么相信你？你猜华莹为什么没有露面？因为他自身难保。贱妇，你胆敢对长公主不敬！华莹长公主欲对小殿下不利，民女实在是不能坐视不理。贱人，你不过是仗着陆胜护着你，若是没有这2条狗供你驱使，你早就身败名裂，不得好死。今晚偏殿的事情，果真是殿下的手笔。这是怎么回事？陆毅，你怎会在此？都是华英长公主，都是她逼我的。她设套，陷害谢锦溪，还让我去毁了她，还让程小姐带人去抓奸，都是她逼我的。荒谬！你这狗东西，竟敢污蔑长公主！来人，将这贪污公主、秽乱宫闱的狂徒就地格杀！不，叶儿，叶儿啊！养不教，父之过。父王、母后，你们这般言传身教，就教出了华莹这样的女儿。大殿下，该做决定了。来人，笔墨伺候，请父皇立刻写下退位诏书。你，皇上，今日若不是你机敏，及时相助本宫脱困，不然我家殿下必会受制于人。这份恩情，本宫记下了。娘娘言重了，今日我被人挟持，并不知娘娘已遭空中圈禁。本想着将计就计，看看他们打什么主意，没想到啊，误打误撞的从华英长公主手中救下了小殿下。你不必自谦，换做旁人未必有胆深入虎穴。我原还担心你性子太软，拿不住陆胜，没想到啊，你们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娘娘此言甚是，如此便请娘娘做一回月下老人，亲自为我们主婚。你有这圣旨，还怕娶不到心爱之人？有爱故生忧，有爱故生怖。微臣只怕这份心意，不足以打动心爱之人。好，那这媒人啊，我做定了。这几个月，绣坊的生意越发好了，1个月的收入能顶1年的了。如今绣坊生意蒸蒸日上，掌柜功不可没。应该的。云香近来如何？景东家放心，小人安排了婆子照料着，只是惦记着孩子，有些郁郁寡欢。替我给他带句话，我大婚之日，就是他跟孩子团聚那天。是。小姐该起身了，你这回可千万不要误了吉时。将军，将军，大事不好了，少夫人她不见了。你说什么？将军，我不是让你好好保护锦溪，怎么会在这里？世子爷，求您救救小公子！昨晚陆一凤少夫人的命，带奴婢去见小公子，可是奴婢怕被奶娘发现，一直到天亮才寻到机会。但进了小公子房间，发现小公子根本不在摇篮里。我让你看着秦家，近来可有何状况？哎呀，陆三先前传来消息说，秦家近来连着做了好几场法事，也不知道是在超度谁。我当时就没往心里去。今天是什么日子？今天3月初9。二公子的忌日。旭儿，转眼你已经走了1年了，是娘没用，留不住你也就罢了，连你最后的遗愿都没能完成。不过你放心，今日娘必让你得偿所愿。秦氏，你要做什么？你怎么不叫婆母了呀？你把我和我旭儿耍得团团转，现在倒是不装了。你真是个狐狸精！
你怕是早就跟陆胜那个小畜生勾搭成奸了吧？你眼里还有我的旭儿吗？对得起他吗？我跟陆续并没有夫妻之实，他死后，我以全力保全他的血脉，到底有何对不住他？贱人！你与陆胜这个小畜生勾搭成奸，居然还敢说对得起我旭儿！你既是他的妻，就该为他守身如玉。你想白白的断送我的一生，凭什么？谁让我的旭儿就看上你了呢？你既然嫁给了他，那便生是他的人，死是他的鬼。死是他的鬼！其实你杀了我，你还能活下去吗？我如今什么都没有了，我还怕死吗？可杀了你以后，我就带着我的孙儿一起下去，和我的旭儿共享天伦。害死陆续的罪魁祸首还没死，你就忍心这么去了？你说什么？你还记得云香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云香难道还没有死吗？活得好好的。贱人诓我！我身边的婆子看得清清楚楚，云香都死得透透的了。你猜她为什么会早产？这一切都是你安排的。我聪明一世，没想到竟栽在你这个贱人的手上。薛景星，我可小看了你啊！彼此，你不也是骗过了所有人假死吗？哼，好，事已至此，我也只能一条路走到黑了。我先杀了你，然后去找云香，你们一个都跑不了！给我云香！云香，你这个贱人，竟然还活着！女儿还这么小，我怎么可能舍得死？你站住！你这贱人，早已被我休弃，如今还敢在祠堂面前行凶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你们这些该死的人全部都还活着？尤其是你，陆胜，为什么死的不是你，而是我的旭儿？住口！公爷，你不能这么对待我们夫人。不让我说，我偏要说。要不是陆胜害得我早产，旭儿怎么会先天不足？怎么会有恃无恐？我看你简直是得了疯病！你搓磨了胜儿10几年，如今还要污蔑他害你早产？怎么不是他？就是他，是他！当年是你在寒冬腊月里挺着肚子，拿着棍子逼我在冰水中磨练意志，自己踩在薄冰上倒在地上早产，到后来却成了我害了陆续一生。害了陆续的，从头到尾都是你自己。不是这样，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这样的。啊，胜儿，这些你之前怎么不说？我说了，你会信吗？你们别想污蔑我，没有人比我更爱旭儿。啊！胜儿，陆胜，我们的吉时过了。有你在我身边，时时是吉时。我又一次，我又再一次重生了。